现在每个人使用手机，不外乎是打电话，或者是听音乐，或者是看影片。在 Lumia 的手机中，你可以用一般耳机就可以创造出环场音效的感觉。我们进入设定，设定的下方选择音讯。选择音讯后，您可以直接加入您的一般耳机线。当你接入你的一般3.5的耳机线，它的等化器就有更多的选项，可以依照你的需求去做调整。例如，我设定低音增强，萤幕往左滑，您可以设定自己的杜比的音效是否开启，或者您的音乐的调节的音量是否相等。当你开启了以后，让你听音乐或者是看影片的时候，都有就像在电影院般的立体环场音效的感觉。最下方的选项翻转静音，它可以让你来电的时候，假设您是在会议当中，电话忽然来电时，您只需要把你的手机反面翻转，即会立即进入静音的模式。有这么多贴心、这么多棒的功能，Lumia 手机让你用起来就是非常的贴心跟喜爱。